来，在这交叉的这地方一个圆呢，这个沉下去。这个以前学过都不难的啊。然后呢，腰再转回来，转到这边，对不对？腰再转回去。然后呢，看清楚了，那个腰带动腰胯带动那个肩胛骨、肩胛手，看到没有？腰胯呢带动它，看到没有？带动了吧？合起来，这叫摸个东西一样，是腰胯带的 ，OK， 摸带的，带到这边。然后呢，这个腰胯把它挤出去。哎，对，都只要螺旋的。下去以后，看到没？下去以后，哎，像花朵一样打开，哎，那个腰转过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它打开，它开始转腰了，往这边往下掉，出脚，别动，不能再往前了，只能在这里。然后怎么呢？腰胯转过来，看到没有？腰胯这样转，腰胯再放正。好了，要转的这么厚，这样。对，一定要转，因为它是这样下去了以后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那看到没有？因为你转这里，你这样放上去不对的角度不对的，所以它一定要这样的。那回过去看呢，那个波浪，那个水浪啊，像浪的后面甩出去，再甩到前面的，这叫盆景。有啊，那对不对？那就把浪带起，带起那个